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新闻直击。今天是美东时间6月23号星期二，我们每天追踪最新热点，带您关注世界动态第一手资讯。首先来看，美国法院放行川普移民政策，扩大快速遣返，霍尔木兹海峡将启动万人撤离行动。中共福建舰穿越台湾海峡，台军严密监控。华盛顿谈判开启，李以画红线，真主党搅局。俄罗斯爆油荒，考虑禁止出口柴油。缅甸诈骗园区仍然困超过5000人，人权组织急切呼吁救援。小米 SU7加减速会跑偏，4S 店回应让人傻眼。阿里22年老员工被裁，引爆中年职场焦虑。先来看一组简讯。美国联邦上诉法院今天裁定，川普政府可以扩大快速遣返政策范围。近30年来，美国一直利用快速遣返程序处理在边境被查获的非法移民。2025年1月，川普政府调整相关政策，将快速遣返措施扩展至全美范围，对无法证明已经连续在美国居住2年的非公民依法适用该程序。法院以2-1推翻下级法院禁令，认为政府做法符合国会授权范围。支持裁决的法官表示，移民仍然有机会提出异议，并且证明居留时间。反对意见则指出，这可能让部分移民在还没有充分说明情况前就面临遣返。再来看到，国际海事组织今天宣布，在伊朗和美国达成和平协议后，将启动霍尔木兹海峡大规模撤离计划。预计超过1.1万名滞留海员获准离开。国际海事组织说，撤离行动将和伊朗、阿曼、美国以及相关国家合作进行。目前，相关各方已经获得必要的安全保障，并且完成安全航行条件核查，以确保撤离行动顺利进行。组织负责人同时向冲突期间遇难的14名海员致哀，并且强调恢复海上安全和保障全球贸易畅通是当前首要任务。再来看到台湾国防部今天说，中共最新航空母舰福建舰穿越台湾海峡，这是今年4月以来这艘母舰第一次穿越这一敏感水域。台湾军方说，已经运用勤监侦系统全程掌握福建舰动态，并且公布了一张高空拍摄的照片。台湾同时指出，中共近期持续加大对台军事和海上施压，包括派遣海警船进入台湾东部海域活动。台湾陆委会主委邱垂正强调，台湾不会接受北京所谓的统一台湾的图谋，也不会向武力威胁低头，并且重申台湾的未来应该由台湾人民自己决定。周二，黎巴嫩和以色列的最新一轮直接谈判在华盛顿的美国国务院正式拉开序幕。这是双方进行的第5轮谈判，预计将持续3天。由于谈判前双方各自画出了强硬的红线，外界普遍认为本次谈判的前景十分艰难。根据报道，周二的会议集中讨论了政治和安全领域的议题，随后谈判将在周3和周4转入不同的小组分会场进行专项讨论。尽管伊朗此前极力想要把黎巴嫩议题纳入美伊双边谈判中，但是黎巴嫩官员坚称，和以色列进行面对面的直接谈判才是结束这场战争的唯一途径。今年3月2号，真主党武装为了支持伊朗向以色列开火，随即引发了以色列的猛烈反击。而4月以来的前4轮黎以谈判都因为真主党持续袭击以色列而未能达成持久停火。在新一轮谈判开始前，黎巴嫩总统奥恩在社交平台上明确画出了2条红线。他表示，黎巴嫩的诉求有2个：第一是以色列必须结束对黎南部的占领；第二是必须终结外部势力的监护和干预。这番话显然是在公开对真主党的幕后老板伊朗表达不满。面对黎巴嫩的要求，以色列方面也亮出了底线。以色列政府发言人在谈判前夕的新闻简报中所说，以色列的目标是解除真主党武装，并且和黎巴嫩达成真正的和平协议。简报还说，和黎巴嫩达成协议的唯一障碍就是真主党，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解除其武装，并且彻底铲除该组织。
针对目前的僵局，有外交官员向路透社透露，美伊两国的私下联络实际上让黎巴嫩政府处于了极其虚弱的境地。自去年以来，黎巴嫩政府在解除真主党武装时一直小心翼翼，生怕引爆国内内战。而真主党则彻底拒绝了解除武装的要求，并且公开唱衰这场直接谈判。如今，真主党把全部赌注都压在了德黑兰身上，指望伊朗在美伊谈判中逼迫以色列撤军。这种复杂的暗中案，也让本周在华盛顿展开的这场直接谈判变得更加扑朔迷离。由于乌克兰无人机频繁袭击，世界第3大原油生产国俄罗斯正在面临罕见的国内油荒。为了优先保障本土供应，莫斯科方面目前正在紧急考虑全面禁止柴油出口。根据俄罗斯当地媒体报道，在周二由总统普京亲自主持的政府电视会议上，富瓦克明确指出，政府正在考虑推出柴油出口禁令。诺瓦克在会上透露，为了全力迎合国内的民用需求，俄罗斯各大石油公司不仅被迫推迟了炼油厂的例行检修工作，甚至已经开始动用此前从未动用过的国家战略燃料储备。在会议上，普京也首次就乌克兰近期袭击俄罗斯民用基础设施发表了评论。普京表示，这些袭击是企图动摇社会稳定的伎俩。他同时要求政府采取追加措施，以消除袭击带来的后果。事实上，当前的能源危机已经蔓延到了俄罗斯的普通百姓身上。目前已经有多个地区报告了燃料限购、石油产品价格飙升，以及加油站排起长队的现象。根据船运数据显示，在刚刚过去的4、5月份，俄罗斯海运柴油的月出口量仍然高达300多万吨。然而，由于乌克兰的无人机轰炸，俄罗斯此前已经被迫全面禁运了汽油和航空煤油。行业知情人士透露，上周俄罗斯的汽油产量较去年同期的日均水平已经暴跌了大约25%。6月上半月，海运石油产品的出口量也骤降了15%。两位行业知情人士向路透社透露，政府正在考虑对进口燃料实施补贴，目的是限制燃料价格上涨。因为油价对公众来说是一个极度敏感的话题，极易引发更广泛的通货膨胀。不仅如此，能源短缺和安全防范的警报已经直接蔓延到了军事前线。在俄罗斯控制的克里米亚地区，俄罗斯黑海舰队基地所在地塞瓦斯托波尔市此前已经开始限购燃料。在周一晚间，还宣布了一些强制性的临时措施，包括缩短公共交通、商店、咖啡馆以及路灯的运营时间，禁止大型户外集体活动。在这场没有硝烟的精炼厂空袭战中，乌克兰显然已经精准地打到了俄罗斯的经济大动脉上。东南亚诈骗园区的问题远远还没结束。一个人权组织最新表示，虽然过去1年，泰国和周边国家联手扫荡，已经救出了数千名受害者，但在泰缅边境附近的缅甸诈骗园区中，仍然有超过5300人被困。路透社今天报道，这个组织已经写信给泰国警方，呼吁尽快采取行动。信中提到，这些受害者被关在缅甸民兵控制区的4个地点，其中不少都是外国人。据估计，被困者中大约有1600名中国人、200名缅甸人、20名泰国人，另外还有来自菲律宾、台湾、马来西亚、巴西、俄罗斯、肯尼亚、乌干达、卢安达和辛巴威等国家和地区的人。这些诈骗园区靠什么运作？很多人是被高薪工作骗过去的，到了当地才发现根本走不了，只能被迫从事网络诈骗。不少人还被关押、威胁，惨遭虐待。联合国此前也指出，缅甸、柬埔寨等地的诈骗中心每年通过网络诈骗赚取数十亿美元，受害者遍布全球。去年，泰国曾经主导区域性行动，在缅甸米瓦迪地区救出了大约5000人。但是人权组织说，很多园区至今没有被瓦解，仍然有大量的受害者被拘禁在位于缅甸民主克伦慈善军控制区的诈骗园区。他们警告，如果不继续行动，这些犯罪集团就会继续靠人口贩运和网络诈骗赚钱，受害者也会越来越多。去年11月，美中经济和安全审查委员会发布了2025年报告，显示中共利用缅甸的诈骗园区扩大其外交和安全影响力，并且获取美国人的数据。
观众朋友，我们休息一下。如果您压力大、情绪差、精力不够用，睡觉半夜容易惊醒，给您介绍一款礼物——玄宝黑参口服液。在中国古代，人参一直被视为顶级滋补品，被称为百草之王。尤其到了明清时期，几乎成为了皇室和贵族专属的补品。乾隆帝日常会服用人参汤、人参茶，慈禧晚年几乎天天服用人参，尤其喜欢人参鸡汤。而普瑞堂玄宝黑参口服液选自韩国6年生无污染的优质高丽参为原料，将白色的人参经过9蒸9曝制成的黑参，再萃取浓缩成为口服液。由于加工过程中产生了较多的人参皂苷，有免疫、抗癌、抗疲劳、抗肿瘤的功效，让我们现代人也能拥有自己的养心殿的饮品。特别推荐那些用脑过度的、睡眠不好、压力大的、容易脱发的、贫血的、消化不良的，以及处于更年期的女性朋友。当然，大家不要以为只有是工作和学习的人才需要喝，我觉得只要您是个操心的人，都需要。这一盒呢是20包，共是$168。一般来说呢，1天1包就行。需要及时大补的，可以试试早晚各1包。现在呢，凡是买满$500就可以获赠高品质的原参1根，多买多送。购买普瑞堂系列产品的专属链接，我就放在今天节目文字区和评论区的置顶处，输入我为您申请的专属折扣码 QY888，大写的 QY888，就可以享受全球免运费的优惠。欢迎回来。刚买的新车，方向盘总是歪的，加速往左跑，减速又往右跑。碰上这种情况，估计谁都会觉得心烦。江苏一名小米 SU7 车主就遇到了这样的烦恼。江苏官媒荔枝新闻今天报道，这名车主买车没多久，就发现方向盘不正。4S 店只是简单的调整了一下，但是随后他又发现车辆开始出现了跑偏的问题，加速的时候往左跑，减速的时候又往右跑。为此，车主前前后后跑了10几次的 4S 店，折腾了整整1年，但是始终没有修好。最后，小米 4S 店给出的答复让车主傻眼。店方说，车辆的4轮定位的数据没有异常，车辆跑偏属于正常现象。与此同时，一段汽车维修工的视频也在网上热传。这名维修工说，店里来了一辆国产新势力的车，什么牌子他不敢说。车主说，这辆车已经到了好多家的店里，做了20多次4轮定位，一直都修不好。刚做完定位的时候，车子正常了，但是开不了多久又偏了。后来他仔细检查，才发现问题可能出在底盘结构。他说，车子的元宝梁竟然是柔性连接，也就是只用了4个螺丝连接在车架上面，强度严重不足。虽然车子设计模仿海外豪车，加装了亚耶衬套，但是模仿的就像东施效颦一样，技术不到位，结果就是那个元宝梁整个是游动的，用手就能推动，游动幅度达到了9毫米。事件曝光后，引发了不少网友讨论。有人质疑国产新能源车为了赶进度抢市场，在设计和质量把关上存在隐患。也有的网友批评中共打造的畸形社会，种菜的不敢吃外面的菜，养猪的不敢吃外面的肉，造出来的车自己不敢开。医院里医生天天骂国产及采药，造出来的房子一刮风就开始稀里哗啦的往下掉东西。近日，44岁的女子在阿里工作22年被裁的消息冲上了微博热搜，引发了中国职场人对中年危机和大厂安全感的强烈焦虑。这名女员工在社交媒体上发视频说，她2003年从浙江大学毕业后就加入了阿里巴巴，当时的公司规模还不满1000人，她从最基础的电话销售做起。在长达22年的工龄中，完整的见证并且经历了互联网行业的爆发期。近日接到了优化通知后，他选择体面离职，接受了公司提供的N+1经济补偿。该事件曝光后，相关的话题吸引了近100万次浏览。网友们评论呈现出2极分化，有人唏嘘打工人真的一点安全感都没有，认为22年青春换来的只是一纸毕业证。大公司所谓的家人文化，在降本增效面前不堪一击。况且，44岁在互联网行业再就业，面临极高的年龄壁垒。一旦失业，上有老下有小的普通人很难承受。但也有人认为，许多人其实白操心了。该员工完整的踩中了互联网的红利期，早就已经在核心城市置业，社保缴满，如今拿着高额补偿金离开，
其实是提前解锁退休生活，早就实现了财务自由。不过，一些微博大 V 指出，此事之所以能够引发如此巨大的共鸣，并不单单因为个人遭遇，而是互联网大厂业务收缩的缩影。根据统计，过去18个月，中国5大互联网公司合计裁员超过13万人，其中阿里裁员6.6万人，百度和京东也分别计划裁减上万人。这些被裁的岗位大多集中在客服、测试等极易被 AI 替代的基层岗位。这种上午开会定项目，下午通知走人的狼性效率，暴露了企业冰冷的一面，也彻底打破了过去大厂极稳定的幻想。它给所有的职场人敲响了警钟，在 AI 替代和行业存量竞争的背景下，空窗期正在逐渐成为常态，大公司的铁饭碗早已经不复存在。好的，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新闻直击，请您订阅我们，以免错过即时热点。我们下期节目时间再见。